你怎么知道我姓张？你说。哦，真的，你真的姓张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你真的姓？你真的姓？我一直这样叫你。你真的？我是说你一副你的感觉。西西，怎么会有自报名字的问题呢？哎呀，什么？观众会感到，就一个感觉，就一个感觉，他就是西西很顺，结果他真的信，还自己告诉了我，真是的。哎呀，哎呀。哎呀，可惜啦，西西。哎呀，是不是要推我？完全没有关联。